说再多遍要细嚼慢咽，都不如自己刷到这个视频来的震撼。刷到一个女生说她在个平常的周末吃了一碗平常的蛋炒饭，没过多久突然莫名胸闷不适，去医院检查后才知道，竟然是吃饭时米粒呛进了肺里。于是就有网友问蛋炒饭究竟是怎么掉进去的，特意查了下原理，简单来说就是人体喉咙处有2条挨得很近的通道，食道通胃部用来咽食物，气管连肺部用来呼吸。正常吞咽时，胃咽软骨会自动盖住气管，帮我们挡住食物走错路。可要是吃饭狼吞虎咽，吃得太快，会咽软骨来不及闭合，防护就会失效，食物碎屑很容易误入气管。大部分异物进气管会通过咳嗽自行排出来，但如果米粒又细又小，卡在隐蔽位置咳不出来，就会一直留在体内，引发不适，最后只能去医院用专业方式取出。所以大家吃饭一定要细嚼慢咽，别狼吞虎咽，也别边吃边大声说话打闹，别一时大意拿自己健康冒险。